再来新增加250个本土病例，26个确诊死亡，其中一个102岁是目前死亡案例年岁上大。中华有九个义工均住伫厝内啉酒，台南市工厂永旺工会议室内面客了41个人，拢爱罚钱。伊所比亚的咖啡豆伫台湾卖甲真好，不过因为内战超过200万人多人，真侪人落腹肚。公司大家好，欢迎收看《公司暗时新闻》，我是欧芬良。新闻一开始，咱先来关心五日节三天的连假，为着防疫，高速公路的交流道来采取着严格管制，嘛，让六道的国道交流道出现着大塞车的状况。另外，来关心着今年第四号风台，看起来是未对台湾有直接的影响，明仔全台湾依然是坐云到出日头。警察在路口指挥交通，另外一边要警察在控制红灯的秒数。五日节连续假期头一天，高雄中正交流道十路口真侪车，几啊公里长。吴斌将是要去市区，其实等20分钟也无落去。你若连假，甲讲疫情的关系，不需要连假，每天都在连假，就少那么一个礼拜一的连假会怎么样？就不会产生这种问题了，都不会去死人。嘛，南部塞车，国道一号北上加新乌交流道北上十道，相反塞车真严重。红灯等一分半，接转青灯无到7秒，随跳登去红灯了。在都会区的交流道，现在都有拥塞的情形，那也尽量留给紧急用户的车辆，以及运输民生物资的车辆使用。为了防疫，十一暗时9点开始严格来管制10道，造成6道的国道交流道拢严重挤塞。上塞的时阵，用路人大约要1点钟才获得上国道，引发混乱。高工局讲，已经对着民生物流加大客车较侪10道车交控中心，依照交流道运行的情况，看情形来放宽青灯的秒数。到下晡3点，连假头一天，国道全线交控量是30.5万车公里，比去年同时段减少将近60%。而天气的部分，海南岛附近的热带低气压已经增强为今年第4号风台小型。预计还是会持续通过海南岛，然后进入到这个中国大陆的陆地哦。那最快的时间大致上是在13号之后，就是下礼拜一登陆之后，强度就会明显减弱。小型风台路径有可能是向中国去，对台湾没有直接的影响。连假前两天全台湾是晴天好天，不过中昼过了后，西半部甲东北部地区恐惊局部的短暂雷阵雨，也有局部大雨机会。记者综合报道。继续，咱来关心疫情，国内是新增加250个本土病例。另外有26个确诊死亡，其中有一个102岁，是目前死亡案例内面年岁上大的。另外后礼拜二6月15日要来开放第一类到第六类来住公费预防社，指挥中心嘛请地方政府要定出分流计划。新冠本土疫情继续一直拖，拜六十二新增加250个本土病例，其中以新北市133个上最，再下来是台北市65个，桂林市16个，桃园市13个，苗栗县9个，花莲县3个，宜兰县、新竹市、彰化县甲台中市各2个，高雄市、云林县、新竹县各1个。指挥官陈时中表示，疫情无恶化，不过依然要小心来面对，并且搁再呼吁民众，五日节连续假期尽量避免出外，对着防疫才有帮助。整体来讲，这疫情并没有很大的变化，当然也没有突发的恶化。那虽然这几天病例稍微比较少一点，不过我们还是要非常的谨慎以对。另外新增加26个死亡的病例，分别是男性17个、女性9个，其中有6个人对确诊到死亡无超过5天，有7个人是死了后才确诊的。而死亡的个案内底，案例1161是102岁女性，是即阵死亡年龄上侪岁。确诊了后2天过身。指挥中心讲，死亡的年龄分布也是以60岁以上的老人较侪，整体致死率是3.2%，比全球平均致死率2.16%较悬。死亡可以看出来，都是以60岁以上，大概就占了大概89%左右哦。那所以这个年龄层，当然除了高龄之外，那还有一些慢性的疾病。为了让疫苗的资源有效来运用，指挥中心也宣布，对一入去开放头一剂、注射不良反应的人，会使分组无共抢牌的第二剂。专家表示，澳洲的研究发现，先注射三病毒疫苗 A Z， 再注射 mRNA 疫苗，未随 BNT， 合理上免疫反应更加好。
打了 AZ 以后再打 BNT 辉瑞的这个疫苗以后，那确实它的中和抗体的能力效价变得更为比同样都是打 AZ 的来说是更为理想的。指挥中心讲，124万剂 A Z 疫苗维持下礼拜二15开始注，请地方政府依照目标逐群来注射，并且订定注射分流计划，也请地方政府伫网站公布注射计划，报指挥中心，若要提供民众咨询的专线。头一批配送疫苗75岁以上老人，是以27%的比例去配发数量。李鸿海集团创办人郭台铭委托大康进口的辉瑞 B N T 疫苗申请，但是中共会有条件来允准专案来进口，上大力量来协助。记者综合报道。连续假期才打开始，真侪所在拢已经传出几落件违法群聚。伫彰化这边是抓到有九个义工伫厝内群聚饮酒。伫台南这边是有工厂伫永源工，按过会议室内面所有41个人，真明显违反着防疫规定，拢爱罚钱。来，口罩先戴。没有戴口罩。从北堤味道店吃物件也无挂嘴，暗示疫情真严重。中华北斗警分局利用五日做连续假期，扩大对着外籍义工开到店的场所来强化稽查。经过民众检举，有徛过内底真吵闹，发现有九名义工互相到店伫啉烧酒，依法来告发。更加发现内底有四名是毒走义工。这边超过五个人了哦！来，你们都不要动，你们都坐好，你们都站好。在中华另外一个印尼的面店啊，是假休困私底下营业。警方到场也发现有四名义工、两名负责人在食饭开讲，明显违法，会函送卫生局裁罚。你把他们分别叫到不同的地方，哎，这样已经超过五个人了。会议室内底坐真侪要来找头路的人，台南永康区一间工厂坐到过半面试，虽然每一个人拢有挂嘴暗，但佫真明显无保持社交距离，而且已经违反室内袂使有五个人以上到店的规定。警方来到现场开罚，现场总共41位工作人员赶来找头路的人，也未找到头路，每一个人恐惊有刑罚60000块。某人力公司为某科学园区厂商办理每一届工作，经清查后共有41人。现场搜证后，制作稽核记录表，依传染病防治法，已请卫生机关裁处。另外，桃园在一深夜也查到一个拍麻将的教场，包含负责人四岁阿公母，还有八个跋筊的人，也查扣现金将近20000块。专案依照跋筊罪，还有违反社会法来侦办。另外，也违反防疫的规定，搁再依照传染病防治法来开罚。记者综合报道。国立在连假的头一天，双北市的市场为着要避免人伤过多，就进行强制分流。另外，针对着卫福部的处长赵宗良，伊讲网咖是防疫的浪潘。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就要求伊要来向网咖人回实礼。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下晡是代表着赵宗良来道歉。台北市长郭文泰提出台北通身份证尾数是双科证入去市场。过去在连假第一天，同时也是台北市政府强制实施身份证字号分流的第一个周末，国泰十二去南门市场，也是咱全国第一台市场实验分流管理资讯站，结合实验制体温监测，管控人流，会用确认民众是毋是挂嘴暗。疫情严重，台北市伫假日针对市场卖场做严格人流管制，买人是减少真多。打翻透过送到厝的物流维持生活。新北市长侯友宜是视察中和好比市场、好市都卖场，共款用身份证字号来分流管制进入。伊表示，连假期间市场卖场依然有挂人条，严格执行实名制。目前市场加差1276处，有417件违规。汽机车严格管制，会落实2/1的。人潮，再加上有了摊商制止分流休息，所以其实这是市场的管理，原则上都是降载1/2以下为最主要的目的。对卫福部处长赵宗良表示，防疫胖胖是放假，引起民众批评。副市长黄珊珊也表示，放假无得罪人，爱以回事的。对，这个病毒株是怎么进来台湾，怎么进来万华的？第二个，这里是现在是中正，隔壁就是万华，请问它跟全台湾哪个地方有什么不一样？万华没有得罪人，万华是这次最大的受害人。大家都失言都在所难免，我只是代表
全体我们这样的一个相关，包括我自己，那有试验的部分表达我们的歉意。但其中代表会议里强调，无人愿意染疫，也不将放假标签化，呼吁团结战战胜病毒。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到美国2021年普利兹奖得奖的名单已经出来啊！今年是特别颁发到特别保养奖，是要让用手机啊翕到非裔男子弗洛伊德和警察逮暗棍那过程的迄个小路。美国新闻业界相关的用户普利兹奖2021年得奖名单已经出来了。今年得奖的报道大部分拢甲全球反种族歧视甲疫情的报道有关系。其中，美联社以非洲的查甫人弗洛伊德死亡所引起的抗议活动相片摕到多发新闻摄影奖。另外，阁有摄影记者莫瑞纳提用疫情相关的相片得到专题摄影奖。I think I speak for everyone at AP when I say we are so proud to be colleagues of these photojournalists. You know, winning one Pulitzer Prize, that's a big deal. But two, and to sweep the photo awards, that is really something else. So congratulations.受疫情影响，主办普利兹奖公布的纽约哥伦比亚大学今年又一摆透过网络公布得主。其中网络媒体 BuzzFeed 因为报道中国为着大规模关押穆斯林，伫新疆建造再教育营，头一届摕到普利兹的国际报道奖。纽约时报用疫情相关的新闻摕到公共服务奖。大西洋月刊记者杨格成为报道疫情的系列新闻，摕到解说性的报道奖。明尼苏达州明尼阿波利斯。明星论坛报是用弗洛伊德死亡的报道得到独发新闻奖。路透社嘛用说明有限制合并权的法律原则，佮安怎用伫防止警察互人起诉系列报道，赶快咪摕到解说性的报道奖。We have increased our coverage of racial justice over the years, and in fact, this project was one of four, in fact, that we did on this topic. And in fact, we packaged them together as a body of work that we called American Injustice. 除了过去的奖，普利兹奖今年又特别颁发了特别包容奖，和用手机录到弗洛伊德和警察逮住阿玛根的过程，进一步引起全球反种族歧视的笑怒。弗瑞泽，国际新闻，台视董明义。非洲伊索比亚的加比岛在台湾是卖甲真好，不过迄边自去年11月爆发内战到即马，已经有超过200万人躲难，真侪人摇不倒。一包过一包救援的粮食对塔古顶面搬出来，并且有民众当面领这救命食物。非洲国家伊索比亚对去年11月爆发政府军加政治运动，太极随人民解放电线来前以来，包含囡仔已经有几若千人因此来死亡，有200万人被迫离开故乡去避难。即阵传出来前严重的太极随地区有超过35万人面临饥荒。There are indications that we have the worst phase five affecting 353,000 people.In Tigray, that number is expected to rise beyond 400,000 over the next few months if we don't get the access that we need to reach those areas. 由至少18联合国组织甲非洲一个合作人所组成的常设委员会对着伊索比亚情势所提出的调查，不过伊索比亚政府确实对调查结果无异议，讲宣布饥荒是无正确的资讯，也伫记者会声明，伊索比亚无发生欠缺食物的情况。不过，联合国粮食甲农业组织30公布报告中，明确指出，战火严重的太极随加邻近的所在有超过60%人口，相当超过550万人，正面临严重的粮食供应无稳定的情况。而美国媒体 CNN 也伫采访太极随地区的时阵，看到协助政府军的邻国伊利水亚的士兵组织援助团体，用真要的民众来发放食物。We need unimpeded access to those areas that we have not been able to reach to this point.And we have faced severe constraints. We are stopped by armed actors from reaching certain areas. So that has to open up, that has to be facilitated. In order to do so, in our mind, there should be a ceasefire. 由这是全球过去十年来，除了索马里亚以外，所面临上界严重的饥荒的问题，可能造成大规模的人道危机。世界粮食计划署预估，那7个要阁进行人道援助，所需要经费超过2亿美金，照度维持营运。公司新闻，但是东边有。
在印尼这边发现的一个有超过40,000+历史的岩洞，壁顶头阁有古早人画图。啊，不过即马因为天气暖化，壁顶头的图已经开始滴落。发现这壁画的地点，在印尼苏拉威西岛的南部，一个叫做马洛斯的所在。岛上的结构除了会当看到树啊青绿绿的群山，山下阁有海水流过的洞穴。考古学家2017年在洞穴内底发现一批史前人类用画笔顶顶的工具所画出的帕拉，或者是饲动物的壁画。苏拉威西早在史前时代就有人类在住，这批壁画唔那是苏东时人类在遮居住的证据，麦当说明苏拉威西史前人类的生活形态。This is a painting of a pig from a cave in Sulawesi. We've dated it to 45,500 years ago, and we think that this is the oldest.Depiction of the animal world anywhere on the planet. You can see here the head of the pig, the tail, and the legs. And you can see these two images of human hands next to it. We think this is the earliest known artwork produced by humans, and it's a truly amazing.考古团队先收集壁画内容，然后在电脑内底存档。最新的研究报告在今年5月底出版。专家在巡视的过程当中发现。人类在内底画图的这岩洞出现受到侵蚀的现象。Akhirnya, kesimpulannya yang kita tahu, tulisan itu baru terbit baru-baru ini bahwa ternyata pengelupasan itu dipengaruhi oleh perubahan iklim. 考古学家指出，全球暖化佮有气温异常升高，地书在一般厝内看到的壁岩，嘛在这岩洞内底出现。而且因为圣婴现象，盐分淋入去海水的水汽，使得壁岩加速恶化。所以考古专家为着要保护这的史前遗迹，会使讲是伫个甲时间比招标。公司新闻齐家人编译。咱甲镜头转向台湾，家人这边是新增加16个确诊，其中10个是某一间养护中心的老大人甲外籍照护员。另外，通新增加的确诊，其中就有甲鼓山一间工厂的工作员有关系。明仔工厂要全部裁减。滴到点头，甲顶下卡喷漂白水，停伫路边的车也相关喷落去。桂林市环保局下晡滴到七都区做街路来进行大消毒。在你桂林市新增加16个确诊案例，某一个养护中心确诊人数上多。有9个是70到90多岁老大人，1个是外籍的照护员，2个是北龙工作场所的接触者，有2个是仁爱市场大头的外籍看护，还有2个是案例11638的后生，还有家后。他们现在虽然是确诊，不过都没有任何的一个症状。昨天我们就立即安排把这些长者收治在长庚医院跟布利基隆医院。针对这一个养护中心，我们要执行。这个降载的一个计划。在指标个案方面，因为台北新光三湾有确诊的专柜小姐，在桂林甲台北通勤来回，桂林市也公布这个个案有坐过台铁火车。那上午大概是搭乘11点左右的台铁区间车，那另外是晚上的8点，好，从这个台北也是一样搭乘区间车回到基隆，在八堵车站下车。我来看一下桃园，在你指挥中心公布这所在有13例确诊，也不过桃园市府认为，其中2例来自苗栗电子厂的互相相会，一例属于台北，所以讲认定只有10例是新增加的个案。也过其中有人来自高山某一个工厂的互相相会案件，显示这个工厂疫情是继续一直传。有的会一采阴之后，仍然经过一段时间二采会阳性，我们决定工厂停工。200多位员工跟相关人员全部裁减。鼓山某一工厂总计22人确诊，桃园市副宣布13个阁对厂内200多名员工来进行 PCR 检测。在卡料方面，包含南崁市场、鼓山市场、甲美联社这采买所在，拢列伫内底。若是有去过这所在人，必须爱提高警觉。记者自荣华报道。在苗栗这边是增加9个确诊，甲科技厂、游园拢有关系。健湾电子即马当地进行第二摆 PCR 检验，所来阁会进行第三摆。新光三月台中中港店拜六继续停业，台中市府礼拜五下晡启设前进指挥所甲快筛站，当日暗时就撤离。卫生局虽然呼吁新光三月1楼、2楼甲地下1楼员工因为行踪定他爱快筛，不过所员工投诉根本无接到快筛通知。
得到政府发布成立快筛后，我们去问楼管为什么没有收到通知，才知道只筛一楼的，其他的可能要去自费筛检。政府发布的和实际上的都不一样，让我们觉得整个处理过程非常的不合宜。台中市十二增加两例个案，是一对男女朋友有北部移工朋友接触史。虽然成功三月无增加相关确诊个案，不过对百货员工的接机，台中市府有关部门去说明，苗栗县是增加九例确诊个案，也是跟移工群组有关系。警员六例，地方两例，警长一例。警员目前正进行第二摆 PCR， 所以去也过第三摆采检。相关的这工作群里面有一些是混居的，那有一些是因为相对比较长的聚集比较多，所以这整个区域里面的我们都会安排几乎是一个全场的一个普筛的情况来做，而且还要周期性的做。苗栗县辅助疫苗原本用线顶有效，不过十二早起无法度入去，民众是有怨言。县府紧急停止有效，改由村里长做册通知民众来做。彰化县增加两例是一对母女，甲某一病院群组感染有关系。他们出院之后呢，大概再过了差不多不到一个礼拜就又发病了，那两个一起得到。彰化县的疫苗有效也引起病患，因为用电话有效，在疫情开放真紧就满，真侪人走去卫生所问也拢无结果。县长王惠美伫直播当中回释了，强调是疫苗配发伤过少。昆林增加一个确诊个案，依然是台塑六轻员工，六轻已经有五人染疫，目前所有行踪拢已经消毒，相关接触者扩大调查当中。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到日本送的 AZ 疫苗，台北市分到七万人，新北市八万三千人，上半拢是对今日下晡开放登桥机构的援助。日本送予台湾114万剂 AZ 疫苗，原本按算15开始做，不过中央提前配送予地方，台北市得到7万剂，不过要扣掉中央寄存的12000剂，实际应用的只有58000剂。市长官提表示，登桥机构十二都提前开始做。我总不能在每一个施打疫苗的地方外面先摆一个擂台，说你们75岁的老人自己先自相残杀，你知道吗？每10个剩下2个进来，我们就决定从年纪大的开始打。台北市75岁以上有19401人，疫苗数量不够，所以第一波做的对象锁定高风险族群，也就是85岁以上加65岁以上原住民。13、14开放预约，15开始做。不过老大人被操作网络预约变怎的？国民代表示会将通知单寄到厝内。不能预约的，我们会给你通知单，我们会指定每一个里都有一个对应的医院的时段。我们下午施打的。先从洗肾患者以及注射型的长照机构开始施打，因为这一类风险最高、最脆弱。新北市得到83000剂疫苗，十二都先予登桥机构居民甲工作人员24000人承注。甲台北市无同是，新北13000个西游记患者同一天也开始做。75岁以上什么时阵开始做？市长侯友宜决定，53000外85岁以上老大人15先做，用分区分里分流来做。85岁以上的长者，打的是21家合约医院以及。29家的卫生所跟中大型的接种站。台北做的地点除了18间地区病院、12间联医门诊部、130间社区诊所，部分病院减少群组，会将做的地点设点以外，各项分配超过90000剂疫苗，数量拢比上北较济。好友认为应该让外界知影指挥官的战略思维，大家爱去问。国民台是用高市做比如表示不知道在政治场所雷山高血爱算什么的罪名。记者综合报道。这批疫苗社高雄住的速度是最快的，在早起10点就在联合病院开始住，台南市下晡开始。并从一日一日一批注疫苗，日本馆的 AZ 疫苗由中央配送，高雄拜六十二早起9点外提到，10点就注第一剂，甲其他县市比起来速度算是真紧。原来是提前注册收到疫苗，民政系统马上同步联络。我一开始听到是下一波开始是下礼拜二才会通知，所以我本来预期是会过完端午节才会收到通知，可是昨天是很临时。11点多通知我们的，晚上11点多。已经的一个疫苗操作下来，其实大家都心里有数啦，只是说
这个是不是能够顺利的造册到位，那当然造册到位我们就可以开工。高雄又增加一个本土病例，14天居家隔离，高加7天的自主健康管理，连续5次采检都是阴性，所以解除居家隔离采检全阳性。这波住院至到5类优先对象了后，15岁年岁较大的人是否要参考一本互助的人，顶隔离坐几排，医师坐骨轮椅，这些做的方式来加紧速度。台南也宣布12日开始做疫苗。疫苗到达的时间不是我们能控制的，但是。我们优先原先已经准备好了，该通知的都已经通知过了，所以我们没有临时通知人过来集中施打站来施打。台南市强调，一家5类的先住，15日开始为老大人开始做疫苗，提前3天开始做，民众会用更较早得到防护，会用更较紧，朝全体免疫目标来行。记者综合报道。感谢用心收看，咱再会。